大家好，这里是阿林说，我是阿林，欢迎点赞订阅我的频道。2022年11月20日，世界杯在卡达举行，这是有史以来第一届由阿拉伯国家主办的世界杯。卡达位于波斯湾西南岸的卡达半岛上，总面积11521平方千米，相当于两个上海的大小。而就是这样一个只有265万人口的国家，却花费了2200亿美元，举办了号称史上最贵的世界杯。要知道，这个数目可是过往21届世界杯支出的总和。那么问题来了，这2200亿都花在了什么地方？靠石油发家致富的卡达究竟是多有钱呢？今天请跟着我一起聊一聊这个头顶一块布，全球我最富卡达的故事。可能大家对于这2200亿美元没有太多的概念，阿林先给大家说一组数据。从1994年的美国世界杯算到2018年俄罗斯世界杯，七届世界杯总共的投资是443亿美元，差不多卡达世界杯花销的1/5。2010年南非世界杯大概花了43亿美元，2014年巴西世界杯花了15亿美元，2018年被国际足协主席 Gianni Infantino 称为有史以来最好一届的俄罗斯世界杯也仅仅花了132亿美元。可你更不知道的是，2021年卡达 GDP 为1796亿美元，举办一届世界杯的开销竟然比这个国家一整年的 GDP 还高。这钱到底是怎么花的呢？请跟着阿林一起来盘一盘。为了举办世界杯，卡达先是豪掷450亿美元，直接在沙漠里建了一座城市 Lusail， 作为世界杯主场馆所在地的 Lusail， 在20多年前还只是卡达东岸的一个小村庄，如今却摇身一变，成为占地超38平方公里的卡达第二大城市。城市面积虽然只有38平方公里，卡达却在这么小的地方，把一座城市该有的配套设施全都规划好了。什么酒店、购物中心、医院等等，一切你能想得到的基础设施都有。做好了基建后，为了让世界杯顺利举行，游客们玩得痛快，卡达政府又大笔一挥，把城市的地下交通地铁修了起来，在顶级标准的设计和施工下，做到了无缝衔接，全长76公里。光是这地下交通的建设就花费了360亿美金。只有地铁怎么可以？为了方便全球各地的球迷快速往返，卡达政府又花费了160亿，把位于卡达首都杜哈的哈马德国际机场，以满足年旅客吞吐量超5800万人次的需求进行了扩建。做了这么多交通设施，就花费了600多亿美元。可以这么说，只要你住在 Lusail， 那么你想去哪里都会是畅通无阻。解决了交通问题后，卡达的土豪政客们又发现了一个问题：自己国家的人口才200多万，世界杯期间会有100多万的游客到来，他们的住宿也会成为问题。于是他们灵机一动，大笔再一挥，在 Lusail 建了22家顶级豪华酒店，还弄了几艘游轮来充当游客住宿场馆。卡达政府为了确保世界杯赛事安全，还有城市的治安稳定，更是在 Lusail 各个阶段重点场所安装设置了几万个摄像头，并雇佣了邻国的军警在世界杯期间帮忙维护治安，软件设施都齐全了。再来聊聊世界杯的硬件，足球场。世界杯主赛场的8座体育馆是一个比一个更加奢华，独具特色。唱主角的 Lusail 体育场被设计成了阿拉伯传统的金波样式，以椰枣碗和珐琅灯笼为设计灵感，整体呈马鞍形。远观整个体育场，像是沙漠中的一只精致的阿拉伯金碗。虽然国足近20年都没能去成世界杯，是你们退钱，但是 Lusail 体育场的施工都是由中国铁建完成的。睁眼说瞎话的话，差不多算国足参与了本届世界杯吧。阿林根据数据和资料给大家展现了这2200亿的构成，卡达也是利用这个机会向球迷们展现了自己的超能力，也向全世界展现了他们国家的风采。
那么问题也来了，卡达这个人口只有260万的国家，为何会这么有钱呢？我们可能光关注了卡达这2200亿美元的天价花销，可你忽略的可是这个国家的发家史。在发现石油和天然气之前，卡达其实是一个非常贫穷的国家。这片土地气候炎热，干旱缺水，全是荒漠。当时卡达人过着非常贫穷的生活，当时的卡达经济则以牧业、渔业和采珠业为主。但在世界进入了工业革命，石油成为重要的资源后，卡达这才发生了天翻地覆的变化。1971年，英国殖民统治结束之后，卡达从英国手中收回了油气资源的控制权。在此事件的影响下，卡达这个国家逐渐走上了正轨，依靠着卖石油、卖天然气发家致富。据统计，卡达已探明石油储量为25亿吨，居世界第13位，天然气储量为24.7万亿立方米，居世界第3位，仅次于俄罗斯和伊朗，占全球储量份额的20%。左拥天然气，右抱着石油，卡达迅速累积了大量财富，成为了世界最富裕国家之一。卡达人均 GDP 高达68000美元，可谓是飘在资源上的国家。除了天然资源外，卡达政府也意识到了国际油价并不稳定，国家经济随时会受到油价影响，单一的靠着卖石油并不能让国家一直繁荣下去。为了降低这种影响，卡达政府也开展了多元化经济模式，努力发展石油工业以外的制造业等等，更是通过巨额的石油收入创建了富可敌国的卡达主权基金。这里要给大家科普下，卡达主权基金中东最大主权基金之一，2022年全球排名升至第9，全球最大的主权基金之一，拥有世界各地的多项产业，估值大约4450亿美元。这个基金拥有着卡达国家银行等多项产业，更是一直活跃于欧美市场。著名收购项目包括拥有英国伦敦地标摩天大厦 Shard、 英国最大银行之一 Barclays、 伦敦证券交易所、西门子集团、大众汽车、保时捷等。投资领域涵盖全球各国，也包含了一系列赚钱的产业。看到这里，我相信各位观众都应该明白了，卡达这个飘在资源上的国家究竟是怎么富的了。除了贩卖资源获得了第一桶金外，他们也深刻意识到石油为卡达带来了巨额的财富，但这种财富终究不是永恒的。在获取了巨额的财富后，他们利用一系列金融手段投资世界各地的金融产业，做到了真正的以钱生钱。或许2200亿美元的花销看起来数额巨大，但对卡达背后的大佬们而言，举办世界杯花费2200亿也只是卡达打响自己名声的方法而已。万一他们的卡达主权基金可以借此赚得更多呢？好了，今天的故事就到这里。这里是阿林说，我是阿林，我们下期见。